漫游基本法，驱其驱挥。喵喵，时间已经差不多了，我哋系时候翻去 B392 星球啦。吓，我都仲未买够呀！你记得带齐所有物品，我哋嘅签证只能够入境一次噶咋。真系噶？等我再睇清楚啲先。点解签证上面嘅旗帜同我哋之前见到嘅唔同嘅？系咪我哋嘅签证出错咗？我哋系咪冇办法翻屋企啦？都叫咗你唔好净系挂住食噶啦！明明我哋喺金紫荆广场参观升旗礼嘅时候，就已经见过两面旗帜。中华人民共和国有一面国旗。而香港特别行政区就有自己的区旗。我哋已经在这里玩了一天了，你都还是完全搞不清楚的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全人学系最知识渊博就是你了。你就等我安静地看看这个这么漂亮的星球啦，好不好？根据基本法第十条，香港特别行政区除悬挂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和国徽外，还可以使用香港特别行政区区旗和区徽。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区旗是五星花蕊的紫荆花红旗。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区徽中间是五星花蕊的紫荆花，周围写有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和英文香港。